好想你新疆红枣，这是我前2天吃了的，一袋子是满满1斤的，这一盘放不下。每一颗都非常的饱满，而且6重清洗，2重杀菌，宝宝、孕妇都是可以吃的，放心吃。国家3级免洗红枣，自然成熟，没有催熟的，配料表也只有红枣，没有任何的添加剂。树上自然成熟了之后，再给它摘下来了，没有烂的。个头不是那种很大的，比如说山西的狗头枣那样，不是那种特别大的，但是这种小的其实更好吃，即食煮粥或者是煲汤都行。红枣性温，有胃寒、体寒、宫寒的姐妹们多去吃它，每天吃上个几颗就可以了。健脾益精、养胃又补血，对身体可好了。每天早饭的时候来几个，或者下午起床饿了，当小零食吃都可以。是河南龙头企业好想你枣家的干净红枣，不是那种路边称的哈，一点灰都没有。袋子包装可好了，19.9块拍1袋，发2袋，非常的合适，全都是好评，销量可多了。像这种品质的，你在外面去买这种免洗的，都至少要15块钱1斤以上的，很甜，解馋好吃又对身体好。对了，我自己经常做一些炸的米糊啊或者豆浆啊这之类的，把这个红枣都放里边，炸出来的豆浆或者是这个米糊味道可好了，和在外面那个饭店里买的一模一样，而且自个儿家做还卫生干净。每天炸一杯豆浆，放点红枣，米糊也好吃。